Oh, sure.那我再补充一下这组的 context 啊，就是今天早上我们举行了几个 table discussion， 包括了 open government 是就是有关open data， 那还有 immigration 就是主要是这组在进行的。那 immigration 其实是个蛮 sensitive 的问题，其实牵涉到很多 privacy， 那很多想要留在这边继续工作或者想长期留在这边的朋友们其实都 suffer from this question。 那 OK、首先我们这一组的请先举手。对，这些基本上都是刚初来乍到，然后根本没有什么身份，然后基本上有些人还是学生，然后有些人才刚开始申请绿卡。你碰跑到哪边的？三四个月吧，所以大概明年就会拿到绿卡，但是一切都是非常的不确定。这个过程对我们来讲有点像在刮杯，就是你今天拿了两个杯，然后在那边讲说神啊，请给我一个绿卡吧，然后丢，然后有时候会有醒杯，有时候没有醒杯，有时候会有旧杯，所以奥迪到的时候还有什么杯，就是这个过程非常的痛苦。于是然后一开始我们在接触这个议题的时候，从学生就是哦好，我今天刚出社会，我找到工作，好不容易我可能要申请 H1B 了，公司已经找到了，我就发现说H1B 接下来是怎样，我要做些什么事情才能拿到说赎身，就是一个赎身的概念。如果没有绿卡你就是这边的次等公民，你次等公民的意思就是你要缴税，但是你如果被公司踢出去的话你就要得回台湾，那很不公平啊，因为我有缴税。好，这不是重点，就是说，所以重点就是说，到了拿到绿卡那一刻开始，你才是算是说 ，OK， 我可以自由自在的在阳光下走。然后比如说今天跟老板说，然后不爽老板就说林老师我不干了，这样子这还是真的自由之身。所以我们做一个 app， 让你看看你的绿卡宝贝要经过哪些步骤。然后哪些步骤以后你可以终于可以赎身这样子，对。然后现在是比如说你可以从学生开始，你现在是 F1， 然后你的学历，比如说这边大部分都是硕士以上，然后工作经验，比如说你是5年以上还是5年下管理阶层，然后接下来国籍当然就是选台湾，然后等这个确定以后，开始就是寡杯了。这个宝贝不一定，你看这个他是看不出来，但是事实上是有警杯，这个是警杯，警杯以后他就跟你讲说，你的 timeline， 你比如说签证，你 H1B 现在实习一个月，比如说什么你的中间的步骤大概会经过哪个步骤，然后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，然后什么地方你要开始注意，然后到最后最下面的就说哦，终于拿到绿卡，什么时候你的老婆或是老公可以开始工作，然后如果被好死不死被 perm 被 audit 到的时候，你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你有一个 expectation， 就是说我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。那这东西目前只有比如说4-5个小时，我们亲爱的主编很厉害，就 hack 出整个这样的那个 layout。我们之后会希望说能够
把那些 data 从那个政府机关那边 real time 的读进来，然后 real time 的 render 出来。比如说你今天在台湾，你想到美国读书，你可以知道说你已经要经过什么样的过程。如果你要创业的话，我们也有创业比如说现在的身份，你想来直接来创业，比如说你想拿1万1兔圈证，你说你想要，你要会经过哪些步骤，我都会放上去。那如果之后有兴趣要加入这个 project， 可以直接跟我联络。然后之后如果我们也会 connect 说这边比较对我们台湾比较友善的一些律师或者是一些机构，可以让你去把你自己需要问的问题或需要的资讯去做连结这样子。然后目前它是在 GitHub 上面是一个就是 open source project， 谢谢大家。影响下面的结果吗？以前是没有，但是如果说，对，我们可以给你几个 timeline， 比如说如果你醒归的话，你就不会被 audit 到，然后如果你是chill归的话，就会被 audit 到这样子。对，就把 A 的阶段不能再拿台湾阶段资讯，我们目前还没有，不过以后可以融入各种阶段资讯，就比如说是你可以直接一到上面去，你就有全部的资讯，就是很可以 high level 的 overview， 你不会想说哦，我今天去，然后我把它交交打，这样假设这版面怎么样？它就是一个 global picture。没有，还有一个。Any other question？ 还有问题吗？问题吗？对。太棒了！谢谢。